第6章收據打印機設定，第1節 iOS 收據打印機設定。呢一章主要講下點樣喺 iOS 同安卓系統入邊幫唔同型號嘅打印機設定收據打印功能。呢一節會詳細教大家點樣用 iOS 設備連接打印機同埋完成收據相關設定嘅步驟。要留意嘅係，收據嘅一般設定方法已經喺第4章講過。呢一節會重點講解點樣喺 iOS 系統環境下準備收據打印同完成設備連接。第6章同打印機型號拆開咗 Epson、Zywell 同 Star 3部分，每個型號嘅教學片段都獨立剪好，你按自己需要選擇相關部分睇就得。1. Epson 打印機設定方法。Epson 打印機主要包含 TM30 同 TM88 兩款型號，其中 TM30 提供 LAN 版本同埋 WiFi 版本， TM88 支持 LAN 版本。TM30 版打印機設定步驟。LAN 版打印機要透過網線連接網絡，支援分單打印，啱晒西餐廳、茶餐廳呢一類需要分開出單嘅餐飲場所。部打印機可以用嚟印收據。下面會以 Epson 打印機同 iPad 做例子，教你點樣設定部打印機。第1部分，打印機設置步驟。一接通電源同埋接好連接裝置嘅網線。而跟住打開開機器，等下就會見到打印機嘅 IP 信息。3. 打開系統，打開 Pulsify F&B POS App。4. 進入打印設置，撳咗上角3橫圖標，點擊設定，點擊列印。喺熱敏打印機選項入邊，撳添加打印機，選擇對應打印機型號，跟翻頭先嘅 IP 信息，喺 IP 地址度入翻對應嘅 IP， 撳開收據打印機個掣，撳測試打印頁嚟試下打印正唔正常。最後撳儲存嚟保存設定。5. 完成同測試，返去 POS 界面開單就可以正常打印收據啦。第2部分 WiFi 版打印機設計步驟。首先確保你嘅印表機嘅電源已經關閉，長按下方嘅按鈕，然後按下電源按鈕。你可以放開電源按鈕啦，繼續長按住列印按鈕，直至列印出菜單為止。再次長按列印按鈕，印表機會列印出第2張菜單。我哋需要選擇第5項 Interface Setup， 按5次列印按鈕作選擇，然後長按以作確認。接落嚟需要選擇第1個選項，按1次列印按鈕，然後再長按。按2次列印按鈕，選擇 Simple AP 模式，然後長按。而家可以返到 iPad 繼續設定咗，喺 App Store 或者 Play Store 下載 Epson TM Utility 程式，打開該 App， 撳按 WiFi Setup Wizard， 選擇打印機型號為 TMM30， 再按右下 Next， 然後按照佢嘅步驟安裝硬件，按右下 Next 繼續。連接 iPad WiFi 網絡至 Epson Print。
輸入已選嘅 WiFi 網絡嘅密碼。查看之前打印嘅 IP address 同埋 default gateway 信息。按 test printing 列印測試真。喺 Posify POS 列印設置頁面，按打印 logo 以編輯。按儲存完成設置，返去 POS 界面開單就可以正常打印收據啦。第三部分 TM88 設定步驟：一接通電源同埋接好連接裝置嘅網線；二跟住打開開機掣，等客就會見到打印機嘅 IP 信息；三打開系統，打開 Posify F&B POS App；四進入打印設置，撳咗上角三橫圖標，點擊設定，點擊列印。喺熱敏打印機選項入邊，撳添加打印機，選擇對應打印機型號，跟翻頭先嘅 IP 信息，喺 IP 地址度入翻對應嘅 IP。撳開收據打印機個掣，撳測試打印頁嚟試下打印正唔正常。最後撳儲存嚟保存設定。五完成同測試，返去 POS 界面開單就可以正常打印收據啦。以 Zywell 打印機設定方法，以 Zywell 905為例。Zywell 打印機同樣支援分單打印，尤其適合西餐廳、茶餐廳呢類需要分開出單嘅餐飲場所。部機可以用嚟印收據，使用前需要連接電腦同下載相應 App。等我嚟教你點樣操作。一打開網址，揾到 Printer Test 並下載。二接通打印機電源，並將打印機同電腦連接好。三運行程序，撳右邊嘅 Advanced， 揾到 Net Setting， 再撳 Set Net。四進入系統設定，揀網絡同埋 Internet， 確保 IPv4 地址裏邊嘅 IP 同程式裏邊嘅 Gateway 一致，然後設定 IP address。五喺同一個網絡同 Internet 設定入邊，揾到 SSID 並複製，將佢貼到 WiFi setting 嘅 SSID 欄度。WiFi key 就係 WiFi 密碼。填好之後，撳 Setting All。六打開系統，入去 Posify F&B 系統。七進入打印設置。撳咗上角三橫圖標，點擊設定，點擊列印。喺熱敏打印機選項入邊，撳添加打印機，選擇對應打印機型號，跟翻頭先嘅 IP 信息，喺 IP 地址度入翻對應嘅 IP。撳開收據打印機個掣。撳測試打印頁嚟試下打印正唔正常。最後撳儲存嚟保存設定。八完成同測試，返去 POS 界面開單就可以正常打印收據啦。三 Star 打印機設定方法。Star 打印機需要連接 iPad， 特別適合外賣店、咖啡店呢一類場景使用。
部機可以用嚟印收據。使用前需要先同 iPad 連接好。下面等我同大家講下點樣操作。一、接通電源，將 iPad 同埋打印機連接起嚟。二、打開系統，入去 Posify F&B 系統。三、進入打印設置，撳咗上角三橫圖標，點擊設定，點擊列印。喺頁面打印機選項入邊，撳添加打印機，選擇對應打印機型號，撳開收據打印機個掣，撳測試打印頁嚟試下打印正唔正常，最後撳儲存嚟保存設定。4完成同測試，返去 POS 界面開單，就可以正常打印收據啦。想知多啲其他功能，快啲嚟搵我哋啦！